碰天高也没用。蔡依林合影众星，差点胜眉毛。蔡依林、周武令昨晚登上微博之夜破关微博年度风云人物，风光无限。他回去后在微博透露典礼小插曲，原来当时众星拿起横幅准备合影时，要不是时尚芭莎的总编辑苏芒发现他身材娇小，提议大家将横幅拿矮一点，他在照片中可能只剩下一道眉毛。周武令身高仅158公分，即使穿上红色撼天高仍矮其他明星一截，而在众人合影时，娇小的他甚至差点被横幅淹没。他在微博透露，特别谢谢美丽又热情的苏芒姐，说建议把横批拿低一点，要不这画面只会有我的眉峰出现。苏芒也暖心回复爱周武令。周武令昨一连换上三套衣服，每套都引起外界瞩目。他在红毯身着黑色开高叉长裙，风格暗黑性感，礼服侧面的镂空设计更是惊艳全场。而开场表演时，周武令换上粉红色西装唱跳，一连表演迷幻、美人计、什么什么等歌曲，最后在典礼上则穿着绿色丝质衬衫及红色皮裤，红绿反差吸人眼球。